Polly， 早晚要干嘛？看 A P M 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olly， 我是安琪拉。我们现在在捷运台北桥站，大家看看哦，夏天已经来了，看我们穿这样就知道，今天里瓦热，非常热。那今天的三重外景美食呢，要带大家来吃一些酸辣开胃的街头小吃，顺便呢，我们来看看三和夜市这一带还有什么可以好吃的。那我们赶快出发喽！我跟你们说，今天的第一间呢，本来不是要带你们吃这个的，但是保利看到有人在排队，他坚持要去，一定要来买个几颗水煎包哎，信公园水煎包，感觉强强的。不要买太多。还有卖小笼包，还有肉包，它就一肉一糕一酒。它一直都在排队，因为我们刚刚一走过来，就发现这边就是排着，你知道吗？人龙，就觉得一定要来，有人气的店。我要3个肉包，葱肉包，然后2个高丽菜，2个韭菜，谢谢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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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我们等了一下下的肉包，我们去旁边吃走。信义公园水煎包到手，来给大家看它的大小，7块钱的大小，就是大概是比手掌再小一点点的球状。那我手上呢是鲜肉包，那它的鲜肉呢里面呢就加了一些葱，然后一些肉，看起来就是标准型的水煎包。我们来试个味道。我这是高丽菜的，跟它北卖呢，我觉得，因为它肉包是1颗12块，菜包是1颗7块而已。7块。哎，不是，我觉得平常心说啦，你要说它味道很顶标或怎么样，其实它就是很标准型的水煎包。可是我必须说，它的那个高丽菜很脆哦，很脆，而且很多。你们这样自己看，算是很多的。我觉得它的肉包啊，虽然就像刚刚其他讲的，它的调味是比较就是单纯的，你不会觉得很复杂，也不会觉得很重口味。可是我觉得是好吃的，因为我刚一咬下去，它的肉是有汁的，再加上我很喜欢它的皮，因为它下面是煎的脆脆的。对，我真的说它的皮，其实它的皮我是喜欢的，不知不觉就吃了半颗。而且我们是没有特别再加调味料的，就是它原汁原味的味道。其实我蛮喜欢的。我觉得7块钱没有什么好挑剔的啦，你肚子饿买个2颗，再配一杯豆浆，完美。所以好吃。下一间，误打误撞 ，Go Go Go！ 来，今天的第一间呢，带你们去吃的是城市越南法国面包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一间越南法国面包，我看评论啊，大家一致性的都说面包超级有够脆，再来是它料给的很多，让你吃完一个呢，会吃得非常的饱。我本身就非常喜欢吃越南面包的人，所以我想要来试试看这一间到底有没有像大家说的这么样的好吃。传统纯手工，每日现烤，好香哦，闻到面包味了。好香啊！你看这边就有它的综合口味、牛肉口味跟叉烧火腿以及肉丸火腿，都是100块。很多人推综合，我想要点综合。好 ，Go。你好，我要一个综合，一个牛肉，然后牛肉的中辣，综合小辣，谢谢。然后再一个黑咖啡，冰的。这边有他们有卖米线类的还有腌的萝卜或者一条火腿，这边都有，还有一些粤式的饮品，这边其实也都有。越南面包来了，好大！我跟你们讲一件事情，它的料爆炸多，神级多。我刚刚是边看他在塞那个包料的时候，眼睛真的这样
分级耶哦，真的很恐怖哎。所以它一个都好大一个。对，我们是点综合跟牛肉的，然后它这边呢也可以加辣。那你加辣的话，先事先讲，我们的综合是点小辣，牛肉是点中辣。我先跟你握着你的牛肉，哇哦，好大！我跟你们讲，完全没有修，直接给你们看。哇，肯定掉会掉出来，这么大哎，很夸张，很夸张。它的是那个图片跟真实的是一样的，对，完全没有图片不符。你们看这个料哦，哇，真的很夸张。我没有，它的辣是生辣椒哎，它是生辣椒，所以我可以咬了吗？讲，我把它塞回去抖一下。来试哦，来试哦。我是牛肉的，我是综合的，这个一口。有吃到馅。我第一口是满满的面包，好。我嘴巴比较大，我吃到馅。等我一下，料太多了。料真的很多哎，好吃哦。哦，我跟你讲，不用吃到第二口，我先跟你们说这件大推。大推。第一个，它的面包真的非常的酥，而且它的面包香气是你咬下的第一口，你就可以彻底感觉到。然后它的面包，我跟你们说，除了脆之外呢，我跟你们讲也完全不刮嘴。它里面的面包皮是软的，外面是脆的，但吃起来完全不会刮你的嘴皮，非常的顺口。然后它的法国面包，他们在烤的时候还上了一层薄薄的奶油，所以你吃的时候，难怪我吃到奶油香。对，它不是很单纯的法国面包，它是有一点奶油香气的。咬到中间的肉，因为它料很多，你不会第一口是空心的，你第一口就可以完全咬到它的料。它的牛肉还带筋哎，不是干巴巴那种牛肉片，是带筋有 juicy 的那种牛肉片，再搭配其他非常新鲜、很脆的这个洋葱、生菜哦，一定要加辣。完全正中我的心，而且呢，对，而且它里面呢有腌萝卜，刚刚那个腌萝卜就是让你醒胃的，非常的重要。对，很好吃。你们真的看，完全没有骗你们，满满的料，面包完全没有空心。那你看我这个综合里面就是叉烧、火腿、卤蛋还有肉啊。我跟你讲，里面的肉呢也是嫩的。我觉得完全就选你们喜欢吃的口味，直接点就对了。而且它一个在100。然后我们刚刚又加点了这个咖啡，越南咖啡，我们加点了这个。那你买2个面包加一杯咖啡，可以便宜10块钱，这样其实是220。咖啡是30啊，但你如果点2个面包就变20块。因为今天太热了，要来杯美式。哦，是碎冰的哎，碎冰感。好酸哦，好爽哦！它是比较偏酸味的咖啡，不是苦味的哦。但是酸带一点苦，但酸味比较重。然后这时候没去过越南的我就要说，哎，真的超越式，但我觉得好喝。哎，我跟你们说，整体来说，这间城市越南法国面包，我跟你们讲，大推，大推，一定要来试试看。我们等一下还要买回去，而且他们还有单卖法国面包，好吃。这样，赞。下一间 ，Go。好吃。今天的第2家带你们去吃的是超级沙爹，哎，这是在地的印尼料理。而且呢，这间沙爹呢是很多人说有一些沙爹的味道比较重，但这间沙爹呢，他们觉得调味是适中的哦，不会那么咸，这就有兴趣了。因为有些吃一次你会觉得，哎，好重哦，这个就不会了。我们赶快来走。然后这间沙爹啊，看网评说蛮多印尼人会去吃的，所以也可以算是说蛮道地的，当地人会去吃的，所以我们也来去吃吃看。你有没有看到？到了 Super 沙爹，然后这间店大家注意一下，只开到了2点。接下来呢，你错过2点就要等到5点。对啊，我们刚刚看时间差不多已经要1点了，所以呢，赶快先来排这一间。超级沙爹在这，哇，哎，里面很多人呢。哇，哎，很多人呢，还有人在排队。我们先排队。很多人呢，你先进去探探。怎样？我跟你说，这间绝对超到底，因为呢，他跟我讲英文。哦，真的吗？他说，他问我有几位，我就跟他讲，他说那你需要等一下，然后就说 You can sit here。哦，所以他绝对是。在地，我这样看里面真的蛮多是外国人，对，所以应该是很不得了哦。好，那我们就等一下啦。好的食物都是值得等待的，来坐。You can sit here. Yeah, thank you. Come with me. 坐着等一下。你随便喝这个，还有刚刚有买饮料。
们已经入座了，而且点的东西都已经上桌了。这边先跟你们简单的说一下他们的菜单。那他们的肉类呢，就是3种口味，是鸡肉、牛肉跟羊肉。那你只要点他们的烤串类的，一次都是10只，就像这样子。其实很澎湃那我们是点鸡肉的沙爹。那我们还要点他们的马都拉式的羊肉沙爹饭。那这个沙爹饭呢，它除了有饭酱之外，还有5串的沙爹在这边。那就看你喜欢吃什么样的肉类。当然，我们刚刚进来就像喵喵，每一桌在吃什么，他们都有点的就是印尼的炒面，所以我们也再点了1份。当然都在这里。那我们就先来直接吃他们的肉串，好不好？这是每桌也是必点的一整盘鸡肉沙爹。然后还有附2种酱，一个看起来是不辣的，一个是有辣的。鸡肉沙爹，鸡肉沙爹。它那个酱和花生味好浓很像花生糊吗？这样对吧？很像你上面撒了很多花生粉、花生粒的那种香味。因为它的鸡肉串的确，我觉得像网友分享的一样，我觉得它的味道没有很重没有到很咸，所以是吃得到它的香气的。因为我还有一个重点，就是我觉得他们烤面烤得很黑。你这样一整盘啊，有时候吃沙爹是不是很容易看到很多烤得黑黑的，还要自己舀掉？可我这样看起来还是蛮干净的，烤的是非常的匀称的。然后上面再撒了一些这种蒜片、小洋葱，很好吃。刚才有说10串会不会太多？对，其实我觉得不会，因为相对蛋白质最多是你。我超喜欢这个辣酱的。有点那种蒜香的东南亚式的那种，非常非常开胃耶，酸酸辣辣的。它鸡肉是烤得很嫩的，KO 一下子，很好吃。那接下来就来吃这个马都拉式的饭了。那我们刚刚也点了鸡肉了嘛，那饭的部分我们就选择了羊肉。它的5串其实就一样，也是很多饭、羊肉。我有吃到那个羊的骚有很好吃。羊肉好吃，我觉得你会喜欢。好一是羊肉控，我觉得它的羊的那个羊肉味，我觉得刚刚好，不会让你觉得骚到不能接受，但是它还是有那种爱吃羊肉、喜欢的那种小骚味，这是它的魅力。对，好吃。羊肉也很嫩，也是很嫩。然后它的米饭呢，是属于粒粒分明型的。一样，再次强调，他们的酱真的不会太重，它味道真的不会太重。那如果你是喜欢重口味的，其实它旁边也都有放酱料区，你可以自己再去加。是我觉得它的酱完全不会过咸。然后它的这个羊肉这个沙爹的酱啊，是带有跟刚刚鸡肉有点微微的不一样，我觉得它是有点带一点甜甜的，让你拌拌吃的风味是有做出区别的，好吃，好好吃，好吃。好吃。最后呢，就是印尼的炒面，还是主厨特制的。那上面呢还要放一些他们的虾饼，它的分量其实蛮多的这个应该很好吃，因为每桌都有点。炒面。它炒面是有锅香气的。这是你们自己额外加辣吗？有，他有问说要不要辣，我说一点点。它这个炒面呢，你一口咬下去，除了这种蒜香味，还有自己想要加的这个生辣椒之外呢，它那个炒蛋的部分呢，也煎得非常非常的香。所以你在吃炒面的同时，你可以吃到那种碎蛋，你知道吗？每一口都有碎蛋的香气，加上炒面本身吸附一点这样子的这种锅气味，非常好吃。难怪每周必点。它的面也没有炒得很烂饭是粒粒分明，面也是条条分明的，很干净。这家我真的觉得可以来吃很好吃。我跟你们讲，我们当然没有去过印尼啦，这个国家。不过我们这样看下来，每个客人基本上每桌都是东南亚的好朋友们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他们的味道上，我觉得你们完全是不用担心的。那有去过印尼的朋友们来这边试试看，看是不是真的这么的道地。但是以我们第一次来吃这间餐厅来说，我们是大推的，大推。然后再喝一下印尼的红茶，不咸我觉得厉害，烤的又很好。微甜微甜，好喝，好吃沙爹，推大推，好吃。
你好2杯绿豆沙。大小，哎，大是这样。对，哦，小杯起来呢？哦，啊小杯哦，还是大杯？大杯比较过瘾啊。比较过瘾哦。哦，调理诶，两杯大杯。要不要加料？加料是什么意思？哦，不用我纯的就好啊。拍谁？你应该是台湾人，但是你的台语没练正。有啊，及格。你是哪里人？板桥邦丢郎。南桥人啊是那袂晓讲台湾话。对啊，我今天袂晓讲我登去个练一摆啊。你还搁练哦？啊，再加互你考试。啊，头家绿豆沙有台语无？绿豆沙，绿豆沙，绿豆沙，绿豆沙哦，绿豆沙，找机会学。好，我爱来，下摆过来啉就甲你讲。找机会还要学。哦，啊你话济？巴黎。巴黎吼，巴黎我听。巴黎阮听有。啊，找我30对，安尼对。对对。啊，你跳，你个样子怎样整？对啊。哦，有。这个怎样把我少沙扎？我有读册。老板，对，老板谢谢。谢谢老板，谢谢。哇，我们的绿豆沙巨无霸，好看。你有纪念卡？没有。给你。好。10送1没有期限。你有期限，好。好。上一杯这杯。好，谢谢老板。我杯他波差价。好，有差价。我听有。听有吗？听有。我听有，袂晓讲尔。袂晓讲。对。老板，谢谢。来哦，好咖啡哦。热情的老板配上1000 CC 的绿豆沙，60。哦，还有直接来，帮你搓。谢啊。哦，超大杯。来，干杯，绿豆沙。夏天需要。赞啦！赞啦，赶快回来买啦！好啦，紧来买啦，评价有够赞。大家有听到无？你爱等来买无吼？我要了，头家掠去。哎，他们家的绿豆沙的碎冰很多哎。但是他们是甜，不用调甜度的。不过我觉得他们的甜度是刚刚好的。对，因为这个完全不用调甜度，可我觉得不会很甜。然后大家也可以选择要不要加料，可是我们就点纯的绿豆沙。所以你可以加鲜奶绿豆沙，或者加珍珠绿豆沙等等等都可以。但是我喜欢它的碎冰，就是它碎冰是有口感的，它不是说打得太细，它是还是有点脆冰在的。我觉得夏天很适合来一杯，就是这个点卡杯杯乐绿豆沙，消暑。好喝，老给豆沙赞。老板下次见。下次见。拜拜。拜拜。下一间热情的老板，好好喝，不甜。第4间，因为我们绿豆沙水完了之后呢，今天的第5间要带你们吃的是重庆张辣面酸辣粉。哎，这个老板呢也是重庆人，想必它的味道一定非常的到底。而且听说啊，他们家的小菜只要是有辣的都非常好吃。哎，这我超期待的，又冰又辣的，好爽。然后其实也蛮饱的。对，这边有小夜市的感觉。对，重庆张辣面在这儿。它有位置在里面吗？一定有，有啦，有位置的。点餐在这。哦，好，谢谢你。好，那我们先进去，可以进来。谢谢，谢谢。那我们要一个肥牛片的酸辣粉，肥牛酸辣，然后我们要中辣。我们中辣和外面大辣粉差不多，会比较辣一点。那就是小辣。不过再加。好的，谢谢。然后一个酸豆角肉末粉。酸豆角肉末，然后一样是汤的，然后也是小辣，然后我们要再点那个你们的小菜是腐皮豆芽卷，然后跟土豆丝这样子，好，谢谢你，好，谢谢。然后我们的酸辣粉都上桌了，我们点的口味呢是肥牛片的酸辣粉、跟酸豆角肉末粉，以及这个非常特别的腐皮豆芽卷跟这个酸辣土豆丝。因为这2样小菜也是大家说必点的，所以我们就点了一下。好，我先跟你们讲一下这一碗酸豆角肉末粉，它的酸豆超级多哎！刚刚一上桌的时候，它是覆盖着这个酸辣粉的。那我这个肥牛片呢，就是你们知道这种雪花牛的概念。
酸豆角。还有点小辣，很辣嘿！我看一下你的，你的比较辣，你是不是头哟？我觉得爱吃辣的你们点小辣就好，不要太轻易尝试中辣，反正不够辣再加。我觉得可以，够辣，可以，而且很酸，够酸够辣。而且你刚刚的面给的有多少哇？满满的面。然后再讲到它的面条，它面条很 Q 非常非常的 Q。只是我觉得它这边酸豆角的关系，你叫小辣是真的很辣。可是我这个肥牛片的，我觉得小辣它的辣度就没有那么大。你的比较辣，我的比较辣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它的肉片我觉得不是算很多的，可是我觉得就是刚刚好。比起来，我觉得它这个肉末给的是比较多的，是完全覆盖那一种。整体来说，这碗就是以它的味道来说，就是够酸够辣，然后也带点麻，然后酸豆给的很多。豆芽菜给的很多，在看老板娘煮的时候，她的豆芽菜就这样大把大把的下，好撒，像一碗120，我觉得 CP 值是很高的。我觉得它 CP 值真的很高。再来是这个很特别腐皮豆芽卷，它这个一拿起来的时候啊，它里面的豆芽菜塞超满的，满满，难怪有人说他们的小菜很厉害。那我就来吃这个土豆丝，它是冷盘来的，我只能说我的人生觉得脱离不了酸辣粉，我每次看到酸辣粉都觉得很好吃，可是这间我真的觉得是好吃的。我们要吃遍所有的酸辣粉。这个腐皮豆芽卷我觉得可以点呢，它其实看起来是蛮辣，可我觉得吃起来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碗比较辣，对，它其实反而没有那么辣，那可能是它的豆芽菜呢就冰冰凉凉的，吃起来其实是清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它吃起来很有口感，因为它的腐皮外面是 QQ 的嘛，然后里面豆芽菜脆脆的，很有口感的一个小菜。对，爱酸辣粉的可以来试试看这一家，因为我们就是只要各地有好吃的酸辣粉，我们都想要收。那这件我们觉得可以收，可以收。重庆章酸辣面，大推大推。吃完了最后一间酸辣粉，来也开始下雨了。当然，是蛮大的哦。我们在这边直接做总结。总的来说呢，今天来到了三重的台北桥站，也是帮大家收录了非常非常多美食。今天可以说是又酸又辣，然后又冰又凉，都非常的开胃，很适合夏天给你们的菜单。那希望呢你们来这边呢都可以试试看，也希望你会喜欢。喜欢。好啦，希望大家喜欢我们今天的三重美食外景特辑，喜欢可以记得订阅我们在本里订阅小铃铛，还去 Facebook 追踪哦。下周去哪？那大家再见，大家拜拜。还要去淋雨了，然后去后面淋雨，我不要。你看雨好大啊！等雨停。它菜单非常的特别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他们就是有干汤。菜单感觉就是写得很简单，可是有点看不懂。那我要怎么选？就是用连的，是不是？假设我要这个炸酱酸辣粉是这样，有这么逗趣吗？我觉得是。那我跟你讲，我觉得我们点餐是这样，我觉得啦。哦，你觉得嘞？你看人家是真的用画的，好不好？对吧？用连的哦，连看这样哦。那我们要吃一个是肥牛片酸辣粉，然后我们是要连到这，然后我要中辣，然后这些我们都要，那我们不用特别加东西，这样，因为这边都懒懒。对。